母 <laughs> 亲真好，来了。这是我大儿子，这是今晚的一个小客人。快坐呀！阿姨说你刚从德国回来。是。我也在欧洲留过学，你这次是彻底回来了。 对，如果回来的话，实验室是不是要重新筹备啊？嗯。啊。母亲。哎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在学习上有些事情想问一下大哥。啊，你问吧。 那我带你去别处走走看看，一会儿婚宴你们别迟到了。好。走，这边请。来，坐下说吧。想问什么？ 其实自从他在广州机场跟你认识之后，全家就都知道了。母亲也看过。谁给你的？我爸的身边人给我的。你也知道，他就我一个儿子，我又不讲道理，要什么给什么。大哥好福气啊！他长得好漂亮，而且还是个名人。哦、呃、他。 他就是我的一个普通朋友。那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嗯、啊。大哥，你出去啊？嗯。 妈给你介绍的对象，我见过两次，人不错，就是年纪比我小，我叫嫂子还挺别扭。人不错，就不要耽误人家了。怎么是耽误人家？啊？你这么好。这件事你就别管了，回去吧，别送了。 你不提前打个电话？不用打了。找他说什么？回请吃宵夜吗？ 不饿不饿？不饿。年轻人扛饿，我就不等了，自己在这儿等会儿吧。我下去找点东西吃去啊。